孩子每天咳嗽都1个月了还不好，怎么办呀？吃什么药啊？孩子咳嗽迟迟不好，吃什么药好得快？都说孩子生病娘遭罪，大家的心情我非常理解。对于14岁以下的孩子，天天都咳嗽，持续超过4周就被定义为慢性咳嗽，这和平时发生上呼吸道感染、支气管炎引起的1-2周之内就能好的咳嗽确实不太一样。我十分理解家长们的担忧。对于慢性咳嗽，比起止住咳嗽让咳嗽消失，更重要的是通过分析咳嗽的特点、时机、诱因等线索，找到咳嗽背后的原因。不同原因之间的差距很大，需要的治疗也不一样。一个重要的线索就是要分辨孩子是干咳还是湿咳。所谓的湿咳，就是咳起来的声音带着痰音，湿湿的，不清脆。儿童慢性湿咳表明呼吸道内有分泌物，大多提示呼吸道感染，应该被重视。而所谓的干咳，也就是感觉干燥的，没有什么分泌物的咳嗽。我们先说因色干咳为主的慢性咳嗽。如果孩子的咳嗽听起来没有明显的痰，以干咳为主，但是持续不好，那么我们会先考虑这3方面的原因：感染后咳嗽、上气道咳嗽综合征、咳嗽变异性哮喘。又感染又哮喘，听起来好像有点吓人。未知的事物看起来都可怕，但真相未必如此。咱们挨个看。第一个，感染后咳嗽，它指的其实是某一次感冒、支气管炎之后，一些病原导致我们呼吸道的咳嗽反射更加敏感，有点风吹草动就咳嗽。这种咳嗽可能会持续2至4周，甚至也有些能到2个月。但是这类咳嗽并不可怕，它是可以自愈的，只要孩子的咳嗽的程度、频率没有加重的趋势，也不影响孩子睡眠活动，那么可以不用着急吃药。这个咳嗽反射更敏感，听起来好像有点像洁癖，就是有一点点小灰尘就想要大扫除的那种。没错，可以这么理解。不过洁癖重其实也不是什么坏事，对吧？第2个原因是上气道咳嗽综合征，它也被叫做鼻后滴漏综合征。这种咳嗽往往和鼻子相关的疾病有关，比如说过敏性鼻炎、细菌性鼻窦炎。鼻子的分泌物向咽喉部滴漏，可能会刺激我们喉黏膜的咳嗽感受器，从而诱发咳嗽。可以想象，这种咳嗽在体位变化的时候往往会更加明显，比如早上起床的时候、晚上入睡的时候，或者是夜里翻动身体的时候。大家可以回忆看看，这些时候孩子会不会咳得更厉害？那除了咳嗽的时间之外，鼻后滴漏还有其他的症状吗？这种咳嗽还可能会伴随着鼻塞、流鼻涕、喉咙不舒服、清嗓子等症状。如果医生检查身体的时候，可能会发现咽后壁有淋巴滤泡增生，或者是有分泌物的附着。这里要提醒大家一点，上气道咳嗽综合征有时候是表现为痰不多的干咳，而鼻炎分泌物多一些的时候就会表现为湿咳。那这种咳嗽应该吃什么药呢？首先要看病因，如果是过敏性鼻炎引起的，正确的口服抗过敏药治疗，比如氯他定、西嗪，或者正确使用鼻喷激素的治疗，比如类巴等，治疗后症状往往就能得到改善。如果是细菌性鼻窦炎引起的，那么可能会有一些黄绿色的脓涕、持久的鼻塞，需要的是抗菌治疗，比如阿莫西林克拉柽酸钾，或是一些头孢类的药物。但是凡事有个但是，有过敏性鼻炎或鼻窦炎也不一定要用到药物，我们可以单独出一期视频讲讲这个问题。想看的朋友可否点亮右下角的小星星？这里想强调的是，我们治的不是咳嗽这个症状，而是症状背后的原因。不同原因之间的差距很大，用的药也不一样。那止咳药治咳嗽它是有用的。我们并不建议给小朋友特别积极的去用上止咳药，尤其是对于6岁以下的孩子，这类止咳药物往往是有效性不足，还存在副作用，比如说它是通过抑制老干咳嗽中枢来达到止咳的目的。一来呢，它没有被证实对于这么小的小朋友有效；二来呢，存在中枢神经系统的一些抑制作用，血清素综合征、幻觉这样的潜在风险。那就是说，呼吸道它是想咳嗽反射的，只是说脑干中枢被抑制住了，反射不了。可以这么理解。打个比方，每个人家里都有垃圾，垃圾多了就要拿去扔掉，抑制了咳嗽反射，就好像家里的垃圾已经多到影响健康了，却还不想去把它给扔掉。总之，我们不提倡孩子使用止咳药、化痰药。想进一步了解的朋友，可以在卓正科普检索这几篇文章。第3个慢性干咳的原因可能是咳嗽变异性哮喘。注意，如果孩子在没有感染情况下，到了某个特定时间就会咳嗽，比如固定在清晨或者是夜间，或者是到了某个特定的季节就会咳嗽。咳嗽以干咳为主，咳嗽的时间持续超过了4周，也要考虑咳嗽变异性哮喘了。尤其是曾经有过敏性疾病表现的孩子，也就是有过敏史，或者是家长有过敏性疾病的孩子，也就是有过敏家族史。这就是平时说的哮喘吗？
这是一种特殊类型的哮喘，没有喘息，仅仅表现为咳嗽。如果家长观察到孩子在运动之后、大笑之后接触到冷空气、粉尘或者是一些刺激性气味之后，咳嗽会变得更加的明显，会被诱发加重，那么就可能性会更高一些了。如果确实存在咳嗽变异性哮喘，在秋冬季节再合并感染，那么咳嗽的病程会显得格外长一些。怀疑是这种情况时，做肺功能检测或者做诊断性吸入雾化药物治疗，来帮助进一步判断。家长也要把前面观察到的可能诱发或可能加重咳嗽的因素都告诉医生。哮喘是咳嗽咳出来的吗？早点治好咳嗽的话，是不是就不会哮喘？不是的，这种误解会让很多家长一听到孩子咳嗽就特别着急的想喂止咳药、感冒药，但这么做其实是无济于事的。如果孩子确实诊断了咳嗽变异性哮喘或者是哮喘，家长也不必自责没早点喂药。别人如果说孩子感冒早点吃点药就不会咳成哮喘了，咱们也别管他，反倒是太想靠药物把咳嗽给压下去，除了有些副作用，还可能耽误我们找到咳嗽背后真正的原因。接下来要讲的2个湿咳迟迟不好的原因就是很好的例子。第一个湿咳迟迟不好的原因可能是吸入异物导致的咳嗽，不是所有的咳嗽都和感染或过敏有关。假如孩子不小心把食物、小玩具、小零件吸入或呛入了支气管，就会产生断断续续的咳嗽。这种误吸导致的湿咳常见于小于5岁的小朋友，在小朋友用餐、喝水的时候被呛到了，或者是在吃饭的时候大笑，都可能导致这个异物吸入。吸入异物后的咳嗽通常为湿咳，但也有可能为干咳。注意，这个咳嗽出现的时间可能在紧接着吸入异物之后，也可能出现在数日甚至好几个礼拜之后。第2个慢性湿咳的原因可能是慢性迁延性支气管炎，它最突出的特点就是持续4周以上的有痰的咳嗽。如果孩子咳嗽超过4周，这时候属于慢性咳嗽，而慢性迁延性支气管炎是孩子慢性咳嗽的最常见的原因之一，尤其是在年幼的儿童中。这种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孩子往往胸片是正常的，肺功能也是正常的，也就是说经过评估发现不了其他特异性疾病的证据，而通常使用合适的抗生素治疗2周之后，咳嗽就会消退。那也就是说，孩子如果持续湿咳的话，就得看。对的，如果是一个平常很健康，没有什么基础病，例如心脏病啊、免疫缺陷病的孩子，他的慢性咳嗽是以干咳为主的，大体的趋势在逐渐好转，或者是平稳，不好不坏，每天咳几声，并没有什么报警信号，比如说喘息，或者是胸痛，或者是有可能吸入异物，有呼吸困难，有精神不好，或者有生长发育的迟缓、喂养困难。没有这些情况的话，那么可以先观察等待，每2周评估。而如果有过敏表现，或者观察到有特定的时间段发生，或者有特定的诱发加重的因素，如果孩子的咳嗽属于慢性湿咳，或者咳嗽在逐渐加重，性质有变化，或者孩子有发热、精神不好、喘息、呼吸急促费力，以及上述的一些报警信号，就要及时。本期科普到此结束，如果有帮助，可以点亮小心心或者转发，让科普能传播给更多有需要的人。